国语有声善书。南天直辖五庙明正堂善书，广解无极皇母唤醒天经，主著仙佛为许飞琼仙姑。许飞琼仙姑降，盛世广解信义奉行其敬仰，和平相处免忧愁。娘今唤醒诸儿女，大道勤修愿可酬，皆是园林来将士，同胞相爱热悠悠。信义之道，于今日世人之心头上犹似口号一般，无法深入了解其意义。信义用现代商业用语，即可以商誉代之。商誉即是营造品牌，品牌不仅在企业上，在个人亦是举足轻重。企业商誉有口皆碑时，便是值得消费；但反之，便只走向倒闭意图。情同此理，人之商誉就是信义。当人人嗤之以鼻，则代表需检讨为人处事。信义乃是官皇所重视，因而天律中专就失信义者接受惩罚，轻则经商失败，重则恐遭天打雷劈。更因而亦是维持人我关系，甚至我与商界、天界等等重要联际关系。经营个人的品牌，需从信义下手。比如与银行间的信用而言，经过一定程序评估，银行方给予恰当的信用额度，但是时下青年以为如此便利，即寅吃卯粮，高筑负债。倘若能知醒觉，勇于面对，努力清偿，信用上应可无有瑕疵，但多数人避而远之，如是情况便是失信，更遑论其待人处事了。信义是维持人我关系的桥梁，所以可以促成和平。以国际间的关系而论，彼此用信义为基础，又如何干戈相向？所以无极皇母唤醒天经，从人道忠孝、廉洁、信义、和平串起沟通天道精良。世人修持不是高谈阔论神通奇迹，而是务实的做人，建履道德，便能上窥道奥，精进道成。各位善信大德您好，由于天时紧急，应赶紧行善度众，以弃天心。目前南天直辖五庙明正堂正在募款兴建凌霄宝殿，期望众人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。相关资讯可至南天直辖五庙明正堂网站详阅。喜欢影片记得按赞或分享，可以让更多人知道上天的用心。记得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，未来会随时公布新的影片哟。